大家好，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个备受争议的话题。李玟的老公在火葬场差点被打了，这个消息引起了广泛关注，人们纷纷探讨这件事的背后原因。8月1日，李玟的老公 Bruce 缺席了出殡仪式，却来到了火葬场。这一露面引起了众人的围堵，有些情绪激动的人甚至要动手痛殴他。歌迷们对着 Bruce 大喊，把 Coco 还给我们。现场 Bruce 按下了李玟遗体的火化按钮，他也首次回应记者提问，是否有想对李玟说的话。 Bruce 回答，我爱 Coco， 用我的一生。最终 Bruce 在三名保镖护送下离开。前一日，李玟的两个姐姐面对 Bruce 情绪非常崩溃，用粤语大喊，他害死了我妹妹。这个事件让我们思考，家庭关系应该如何处理，我们应该理性看待这件事，并希望李玟在天堂可以永远被爱，同时也希望这样的事情不要再发生，让我们用爱和包容去对待每一个人。